好，直播观众持续的带您关心这个万华枪击案的最新情形哦。那目前呢，记者是来到了台北市万华的青山宫这边，也就是昨天呢发生这个警匪枪战的这个现场啊。您可以看到呢，其实目前呢现场呢已经拉起了封锁线，甚至是有这个黑色布条啊盖住了这个地板啊，还可以看到这个大片的血迹啊。因为呢，这里其实就是昨天啊这个万国帮角头邱国龙挟持人质之后啊对头开枪，也就是开枪自尽的这个最新的现场哦。那你可以看到呢，其实在这个附近呢，其实就是青山宫的这个街道啊。那么昨天呢，其实有很多住户哦是已经回家了，但是呢就听到了这个警匪枪战的声音啊，让他们是胆战心惊。现在听一下超早访问，超8:20回来之后，看到很多警察而已。对，然后警察说不要靠近青山宫那边。回顾这起事件呢，其实昨天呢、这个万国帮的角头邱国龙呢，是先到了台北市万华的汉口街啊，找上了另一名万国帮的洪姓角头来寻仇啊。那一共呢是对他及另一名洪姓小弟啊，是连开了14枪，造成呢一人中了9枪，一人中了5枪，是当场倒卧在这个血泊当中啊。那随后呢，他就来到了青山宫这个位置啊，是找上了这个青山宫的副主委，也就是这个许姓副主委呢，来寻求庇护。那想不到呢，当场呢是遭到了这个许姓副主委拒绝啊。那么他一气之下呢，也对这个许姓副主委是开了3枪，造成对方中了1枪啊，也是中弹的受伤。那么随后呢，他更来到了青山宫对面的饮料店，也就是这个许姓副主委所营业的这个饮料店啊，挟持的4名人质，也一共3女1男。那么其中呢，也包含了这个许姓副主委的妻儿以及亲戚，还有1名员工啊。那么正式的展开了警匪的对峙。那么警方呢，是快速的将4周的街道啊全部的进行封锁，更出动了像是快打部队以及这个霹雳小组啊，一共154名警力到场来围捕这个邱国龙啊。那么这个邱国龙呢，跟警方对峙了大概1个小时左右啊，或许是知道自己逃不掉了，那么呢也陆续的来释放人质。那么就在释放到最后一名人质的时候呢，这个邱国龙啊甚至跟这个女人质说要他转告警方说不要开枪，然后呢他随后就将枪架在自己的头上，同时呢挟持这名女同志啊，是走到了这个外头啊，和警方碰面。那么随后呢，他竟然呢就朝自己的头连开2枪，当场呢是举枪自尽哦。那么警方见状呢，也是赶紧上前啊，将这个人紧急的送医。但是呢，这个邱国龙呢，在紧急送医之后呢，还是宣告不治。那回顾整起案件呢，一共造成4人受伤，分别是这个万国帮的洪姓角头以及洪姓小弟，还有青山宫这边的许姓主委，还有1名员警。那这名员警呢，当时呢是右大腿中了1枪啊。那么这个子弹呢，甚至贯穿是卡在臀部，所幸这4人呢送医后都是没有生命危险的。那么至于说这个邱国龙呢，他的犯案动机到底是什么呢？现在外传啊，可能是和5月这个发生在这个汉口街啊的这个棋盘社的纠纷有关，但是警方初步研判啊，可能是因为之前这个邱国龙啊和别人发生这个纠纷的时候啊，他找上了这个万国帮的洪姓角头相挺，但是呢洪姓角头并没有挺他，所以呢才因此种下杀机。但是详细的犯案原因呢，还要等警方继续调查厘清。以上记者在万华枪击案的最新现场，将时间镜头交给彭内。我是哈允仪，不用说故事，写自己的人生故事。有争议的拿证据说，被掩盖的挖出来说，非主流观点我有勇气说，用心说好2300万人的故事。我是哈允仪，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